一首《放我中华》，石宇远、碧珠送给你们，告诉我们前方的将士，中华人民永远陪你们到最后。像那些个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什么这国那国的，对不对？你们就拎起你们的战宝，骑上你们的战马，给我干！大哥，你妈逼的，你妈了逼！不是大哥，我没说你妈逼，谁妈逼？他妈逼！你妈的，你第一回你说的是他妈我妈逼，没你妈没逼，你妈没逼，咋的？这他妈的逼！妈会说话。青山壮阔，山河九天卷上彩瑶蛇，鲤鱼之邦拥有古国，犯我中华必定不落。无论成鼎到如今，多少外敌对我亲，多少将烈誓死一兵保家卫国夺功勋。拥有古国不再让，过往历史再回荡，主权在手紧握不放，属我领土岂能让？怒发冲冠肝胆烈，化成雨露云和月，忠英岳飞占据一切，英雄岳飞魂不灭。头顶红月闪龙霄，一曲忧伤平心伤，千古留名一世英王，北洋水师邓世昌。外敌多强接不出，哪怕洒血丢头颅，56个中华民族团结一致守版图。仗着有人在撑腰，小人无数赤脚枭，哪怕你能遨游天际，在龙眼里你是雕。最亮之星在闪耀，巨龙也不再低调，妄想与龙耍心机，中华不是皆可欺。倘若在兵在血血在逼，我愿为国披战衣，战我中华倾我国土，屈原也是必定诛。和他就完了。